配乐要怎么把它变成我的最爱，加入我的最爱，新增到我的最爱中？那怎么加入影片里面呢？哦，原来是我的最爱啊！哦，原来要去按我的最爱啊！诶，不是，哎呀，不是要把它删掉呢，要加入啊！配乐里面去选，新年好要加进去啊！退回去来看，按我的最爱。哦，原来按左边的小图了，然后右边那个红底的白色的勾打勾，再按个打勾，再对打勾按一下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。哦，这个声音太好听。新年好，怎么会是这个音乐呢？要炖草要开花，你看。要炖草。原来音乐是这样做的了。没有加字。